Hello， 大家好，我是悠悠。首先呢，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今天带大家来的是泰国的中国城雅瓦拉。我之前有拍一支影片呢，就是在介绍石龙郡路有好吃的 Pad Thai 啊之类的。现在隔了几个月之后呢，又来，因为他最近又开了一些我觉得是蛮有特色的店，然后想说在这里可以一起分享给大家。第一家我们今天来的店呢，它叫做河粉，现在就在我的右手边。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 ，Let's go take a look。今天呢，来这个河粉这家店点了他们的牛舌河粉，现在就来吃吃看。刚才听这个 owner Nick 他说，他们的每一道的河粉呢，配的酱料都是不一样的。所以像我呢，有黑酱油，然后我的左手边有糖，所以如果想要甜一点的呢，可以加糖；辣一点的可以加右边的辣椒。他说他们的这个辣椒粉非常非常辣，所以可能要小心一点点。好 ，dig in， 河粉不是河粉，牛舌吃一下这边。非常非常 juicy， 非常嫩。他刚刚还有用火烤过，所以就给他一种有 charcoal 的感觉。再来吃他们的 lamb lard， 闻起来很香。如果很害怕羊骚味的人不用担心，他们的这个羊的 lamb 就是羊的 lard。没有羊骚味，非常好吃。我们刚刚呢吃完了这个河粉这家店，然后吃完咸的东西呢，总是会想要吃一点甜的。接下来带大家的这家店呢，它叫做珍珍，是一个冰淇淋店跟咖啡。然后呢，它的这个 style 跟之前在纽约的时候去的 Chinatown Ice Cream Factory 非常感觉很像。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赶快带大家去看吧 ，Let's go。Do you have any, recommend? Yes, yes. We have like cheese pie ice cream. Okay. When they serve, they come with topping. You can choose strawberry sauce, blueberry sauce, salt, caramel, and lemon curd. But okay. Our signature is another one is coconut ice cream with the espresso shot for coconut apple. Okay, sure. Okay, I'll get the coconut ice cream with the espresso shot. Yeah, one. Just one. Yeah, one is good. Okay, we will serve one upstairs. Oh, okay, cool. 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To help you to pour in. Sure. Let's call it back. Okay. Sure. Yeah. Ready? Yes. Looks so good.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is is coconut ice cream and espresso shot.Espresso shot， 它把它放在这种小的杯子，今天都是跟这个杯子很有缘。今天中午喝的茶也是这种很 Chinese 的杯子，对。所以这其实有点像是 Affogato 的感觉 ，Affogato 好像也是 Espresso 跟 Ice Cream， 对。不过它的 Ice Cream 这个是椰子口味的 Ice Cream。这家店真的在一个非常。不起眼也很比较难找的地方，刚才走进来是一条巷子，它很 narrow 的巷子，然后进去之后左手边还有一间就是这个比较中式的庙宇，然后我还想说有没有走错，然后就一直走进来，然后到这边之后，我的前面还是一间庙宇，但它是泰式的庙宇，然后它这个真就在这里，就一家店，蛮有趣的。
好吃。在这里呢也推荐给大家，而且我觉得他们有一个很有趣的是，他们除了、比较重点的冰淇淋之外，他也有咖啡甜点，然后他们还有在卖食物，然后他们的食物也是跟我刚刚吃的那一家河粉一样，是它是每个月都会换新的 menu， 然后他们现在的呢是用 Chinese kale 还有、这个炸鸡，然后再配上这个冰淇淋还有柠檬片，就是一道甜咸的一个食物，应该也是应该吃起来应该是会蛮有趣的。哇，走了差不多15分钟吧。现在呢，来到 La Cabra 这家店，这家店呢，它应该快要关了，现在4点，快接近半。然后它应该是礼拜一到礼拜五，应该都是到五点就关。所以我们就简单的说一下，我今天点的呢是叫做这个，这边的第一个。听说他们用的豆子都是蛮好的豆子，想说今天来试试看，但是我没有想到这么远，所以我刚才走过来，整个是已经快要放弃，而且曼谷其实车很多，很多的十字路口是没有交通号志，你要自己找时间过，对，他通常也不会让你。这个有车有点远了，我们回来咖啡店，咖啡店给大家看这边，这是手冲。然后刚才问我是比较喜欢酸一点还是不酸，这个是最不酸的。我在喝了之后，其实这个蛮淡的，我觉得我可以在下次可以它的 medium 的感觉应该是会更好。但是蛮清爽，而且因为外面非常热，所以喝个这个手冲还不错，蛮好喝的，也推荐大家。虽然这里小小的，我觉得这里应该就是只可以坐，我看到1、2、3、4、5、6、7、8，就是10个人，然后吧台可以坐3个人，还算 OK 啦。但真的要坐比较 relax 的这个桌子的话，它只有10个人，所以就是2222。所以如果在这里办公应该还不错，还不错。所以今天就带大家去吃的这个河粉。它叫做后方，然后还有去吃了珍珍的冰淇淋店，还有我们现在来的这个 La Cabra， 这都是在 Chinatown 的附近。我觉得这三家是我最近发现的那个还不错的店，然后想说可以在这里分享给大家。那下次大家来曼谷玩的话呢，又有三家好店可以去吃吃看。然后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呢，或者是有任何建议，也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跟我说。对，我非常的想要跟大家做一些互动，这样子。好，那我是悠悠，我们就下次影片见。